有一定的技术难度的啊，这首乐曲。那么他们很有默契，让我感觉到，他们的老师不但在个人的技巧上面啊，大家之前看到的都是齐奏比较多，而且重奏都是比较大组。像这样的一种三重奏、二重奏，其实是非常考验演奏员的合作性。那下面呢，就更少人了，独奏，对吧？下面这首乐曲作曲家叫什么名字？怎么你们这么近啊？啊，我就看这边有没有人知道？答案就在本啊。陈英作。陈英作，不对了不对了，这个妈妈要好好教他一下啊，把他念对来。你们别笑，哎，他最少他很勇敢，你们应该给他掌声，这个勇气可嘉。来来，这边肯定有学琵琶的。哎，下面这首乐曲 OK， 曲名叫什么了？曲名叫什么？三支舞。那么谁作曲？陈英。陈英是谁啊？是不是刚才那首乐曲是谁作曲呢？陈刚。是不是陈刚的弟弟啊？我为什么问这个啊，方老师啊，我就是方老师，其实我们见过面，在上海，你忘记了，一会儿我跟你聊。新加坡学华乐的人蛮多，但是我们学的不够深，不够透。有很多演奏家、作曲家、学华乐的青年的爱好者啊，都不怎么知道，这个是很不好的现象。我一说贝多芬，大叔您知道吗？贝多芬，知道。您学钢琴吗？小提琴。那你怎么知道贝多芬呢？那我请问这个陈英老师知道吗？不知道。陈英老师是中国广播民族乐团琵琶首席，9月份才来新加坡，在滨海艺术中心独奏的就是三支舞。这不是因为我是学华乐，是我们要懂得尊重华乐的老师们，开始认识他们，不要只是懂得莫扎特、贝多芬。那个当然很多人会懂，宣传很广，对吧？我在这边啰嗦一下啊，抱歉，但是我的用心是善意，希望华乐让更多人支持。下面呢，跟陈刚、跟陈英都有关系，请出我们的独奏陈星宇。